insane inside. The danger gets me high. Can't help myself. Got secrets I can't tell. I love the smell of gasoline. I light the match to taste the heat. I've always liked to play with fire. Hello， 大家好，我名叫 Maggie Vincent Tan。相信大家对这个 Maggie Team 车队感觉不会陌生吧？这个车队已经有15年的历史了。我们在2004年的时候，我们有一班朋友全部都是玩车，可是那时候一直在想说要用什么样的名字才能搭配这个车队，所以我们就想了很多 idea。因为我们都是从晚上才出来，本来我们车又是黑色，所以我们就想了一个 idea， 说把这个车队的名字改成跟黑暗黑色有关系。在这个时候就想了很多名字啊，包括 Black 啊 Darkness 啊什么啊，到最后的时候我们就想到说用 Murky 这个名，所以 Murky 这个名呢是阴暗的意思，听起来好像有一点恐怖哦，其实不是啦。我们这个意思哦，阴暗的意思就是说因为我们全部都跟黑色有关系嘛，所以我们就想一个比较特别有神秘感的，就利用 Murky 这个名，然后我们的 logo 就用白色，就是说我们在晚上出来的时候，你当你照到灯的时候然后发亮，就是代表着我们是阴暗中的一盏灯，也是需要花可以照亮大家这样的意思啊。那时候我们就开始做了，成立了这个车队，我们全部都是黑色的车，没有那种其他颜色。最后的时候我们就想说，如果说没有把其他颜色的车子进来，我们就这个车队就不能做大了，所以我们又在改变了那个我们的颜色方面，所以过后的时候我们的车就会越来越多。我们是都是以车会友，哇，很多朋友我们可以聚在一起玩车，如果更加 OK 的话，我们会作为好朋友甚至是生意上的伙伴，所以我们就把那个车队就慢慢一年招收一些对车改装车有兴趣的一些朋友。哇，我们车队到现在目前有差不多2200这样子的车，所以我们会有在全国各地，包括国外啊、澳洲啊、台湾啊、新加坡啊、泰国啊，所以全部只要你是有兴趣玩车的人啊，我们都可以加入这个 Maggie Team， 我们来以车会友，可以召集到全部全世界各地的一些玩车的朋友可以来交流。然后我们今年都已经15年了，所以我们车队已经15年了，所以到现在我们还是一直延续下去，因为里面有一直每一次都会有新的会员进来我们这个车队里面，所以就越来越多人。然后我也感谢很多我们的 member， 他们都一路来都陪着我走来这一段路15年了，说长不长说短不短，哦，人生还有几个15年了。我是 JC， 我从吉隆坡一回来直接就来这里，完全凉都没有冲。为什么呢？因为今天是2019年最重要的一个日子。你们有听过什么叫 Murky 吗？他是在15年前就已经创立了，他在15年前就号召了所有对音响对改装车非常有热忱的哦，他们把它做成一个 community， 说今天是他们的15周年，我们进去里面看到底有多壮观。 Murky， 这个也是 Murky 啊，终于见面了。这个就是今天整个活动背后的灵魂人物 Murky 的创办人啊 ，Vincent Tan。欢迎来我们这个 Murky 15周年啊！啊，全部你看15岁啊，其实已经长大了，已经都是有他们的 support， 我们才有今天。我真的是很感谢他，全部都是对这些比较艺术啦他们。然后为什么你会放 Murky 这个名字呢？哦，其实啊 ，Murky 哦，这个意思哦是阴暗的意思。像我们真的很一样讲呢，我也是很喜欢黑色的。对，所以我叫你来说，就是因为你够黑，因为你够黑。Hello， 你在讲我是吗？有胆你再讲多一次。我今天真的太荣幸可以被 Murky 的 founder Vincent Tan 邀请来这里，所以我太感动了啊！所以我们就做到现在好了，啊，15年走来真的不容易。
所以我们就把这个名哦，阴暗的，可是我们的 sticker 是白色。哦。啊，为什么放白色？就好像黑暗中的一盏灯这样。哦。其实我是带着正能量给他们。所以我们就到这里为止，还有什么话想要跟你的 Mugi Team 人说？希望我们明年再来一次，做更加的隆重一点，哇，希望大家可以来参与。要 sign member 的记得找 Mugi Vincent Tan。 我们是 Mugi Team 2019Hello， 大家好，我是来自 Mugi Team 的 Mugi DY。 至今我已经加入了这个 Mugi Team 已经已有十年的历史了。在车界里就是要互相尊重了，因为尊重才能让我们认识的更加多的朋友，也学习到了很多学问。欢迎你们加入我们的大家庭。 Hello， 大家好，我是 Mugi Jensen。 其实你们对 Mugi Team 这个车队有什么看法呢？哎呀，不用看了啦，让我给你们知道加入 Mugi Team 的奥妙。其实呢， Mugi Team 这个车队在我读书的年代我就听说过了， but 我知道的时候他们只是一个跳舞的团队，就是那个 Suffer。 之后当我毕业出来了过后，买了自己一辆车，在路上有看到许多很多 Mugi Team 的年子，各种各样的车，就有那种热血想要跟他们一起加入。进到去才知道，原来哇， Suffer Mugi 的 Suffer 就是那个跳舞的团队，跟那个车其实是拎在一起的。哇，老诶，哪里可以这样是吗？我就所以哦，我就很有那个热血想要进。我进 Mugi 呢，其实也是短短的三年而已，足足三年。但是我在里面我非常开心，因为我的生活充满色彩，让我认识了很多朋友，很多那种车友，还有认识我们的 leader， 他就是 Vincent Tan。 哇，那个人高雅周笑啊，如果没有他也没有今天的我们，真的很感谢他为这个 Mugi 的付出。我希望 Mugi Team 可以一代一代一代的这样子维持下去，直到永远。 Hello， 大家好，我是 Miko， 在这个车队已经有很多年了。而我在这个车队呢是负责一些财务的东西，我也是觉得很开心啊，可以认识到很多朋友之类的。其实改装车呢现在不只是男生可以改咯，然后我们呢女生呢现在还是有很多人会喜欢这个改装车的。然后你们有兴趣的话呢，你们可以加入我们 Mugi Team， 我们这里有很多人可以给你们一些意见啊，如何去改装车，去怎么玩那个车。所以我们到时间，拜拜。 Mugi Team 是你名字的选择。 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陈，我在 Mugi Team 里有很多年了。在这些年里我认识了不少朋友，对于改车有了一定的知识和见识，在我很荣幸也很开心能够加入慕奇这个大家庭。我希望慕奇丁可以越做越大，越做越好，能够继续把改车的文化继续传承下去。